跨越海峡，两岸一家。这句话在互联网上真正意义的具象化了。刷到一家在昆明很火的小店，它叫小鱼店，店主是一对来自台湾的夫妻，他们的孩子在20年前因为白血病去世了，他们掏空一切的救治却没能救回。后来两人因为非常喜欢昆明的环境跟天气，来到昆明以卖猪扒饭为生，一份只要10块钱的猪扒饭，然后一卖就是20年的时光。去年的时候奶奶因病去世了，而小鱼店也面临倒闭。爷爷因为是台湾人，身份比较特别，领不到当地的补助。就在绝望来袭的时候，网友们发现了这家小店，开始在网络上号召网友们的帮忙。善良的网友们一呼百应，纷纷到小鱼店去吃饭打卡。爷爷对来店的客人就像是朋友一样，还有很多网友自发性的去当义工，而小鱼店也成为了大家的朋友。天哪，听得我现在眼泪不用钱了吗？